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郝威。郝威这边换了一个新设备啊，搞了一台手机，反正就是旧手机换另外一台手机就对了啊。款式是不一样的，就试一下吧。今天刚刚开箱啦，刚拿出来试用。今天这期视频是第一部视频啊，然后明天还会来一个新的什么，耳麦。连接连就是不是耳麦啦，一个那个新的领夹麦，就是麦克风，这样子我的收音跟我的画面的话，以后应该会更清晰一点点的吧。其实我也不知道啊，具体的还是得看网友们帮忙看一下啊。然后现在这期视频呢，还是有目的的哦，不是单单纯纯只出来测试一下我的新的设备而已哦。我这期视频我要出来，办我的台湾居民的居住证。时间的话大概是下午的2点钟左右吧。然后这台手机，我觉得应该是 OK 的啦。这次就是怕它，放上那个云平台之后，它可能比较重一点点，我就怕它会那个，支撑不住吧，这个云平台。我应该是 OK 啦，在云平台好像承重也两三百克吧。然后马上就要到村口了啊，到了，可以拍到吗？这是一张条子啊，太爽了，简直不要那么爽啊！已经拿到这个条子了，我是2点整进去的，因为他2点正式上班嘛。其实他们都有提前一点点哦，因为我进去的时候里面就有人了。2点整准时进去，我现在出来是2点10分。那因为我第一次去的时候，我已经拍过照了，还没拆指纹，因为他们那个时候系统还不太会弄。我是星期二去的，今天是星期五，星期二去，他说他会通知我，然后我就礼拜三没给他打电话，礼拜四打电话了，我就想说，已经2天了嘛。其实北方这边哦，有2天的意思，就是说过几天的意思哦。我来你们家住个2天。哦，那可能就是1至2周之类的。哎，因为我有朋友就是这样子，然后呢，我就想说2天到了，行，可以，我给你打电话，我也不催你是吧？反正我就问一下具体是什么样子。那我心里已经有步骤了，我想说，我这个派出所，他们要是因为没有办过，不会办，那我的想法是我找其他派出所，这是我第一个步骤啊。我再找第二个派出所，万一他也办不了的话呢？我还有其他解决方案。第三个解决方案，我就打12345市长热线，我就问他该怎么办。但是我也不是说非常激进的这种的，因为我想说，因为打这个神奇的12345这个数字是市长热线嘛，就是接通的办事的效率其实还蛮高的。但是一般人大多数都是投诉打12345的啦。但我不是投诉，我只是问我怎么办。像我之前我的北京健康宝有英文版的嘛，对不对？我不知道有英文版之前，我就是打电话到12345这边，他告诉我的哦。然后呢，我拿到这张单子我是还蛮开心的，他跟我说自然天20天左右我就可以过来取了。然后在我办之前呢，有网友说他14天2个礼拜左右的时候他就办下来了。然后我就心里想说，我就问他说是不是有可能会提前下来。他说对，我是说那个就是户口的，帮我办户口的。他说对，然后我就说那行，我反正你们这边制作我一个台胞嘛，对吧？他说对，那我就随时打电话，要是随时下来的话我就随时过来拿。他说行，可以。然后他就是反正我是觉得对我蛮好的，我是觉得就是说实在的，台胞在大陆这边生活确实还可以啊，就是台湾。很多台湾的在台湾生活的人会觉得好像怎么样怎么样的哦，但是其实你真正在大陆这边生活的话，除非讲一些比较敏感一点话题了，要不然大家都对你是还蛮友善的。因为就是野生的台湾同胞在就是台湾人比较少一点的地方，相对来说就是蛮，也不是说受欢迎，但就是大家对你会有一个好奇心，就是一个好奇心啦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这期视频就录制到这边吧，我马上很快的就能得到我的台湾居民的居住证啦，大概是20天左右我就可以取到啦。然后呢，这期视频的话也很特别哦，
拍摄这期视频的时候，我使用的是我的新设备，所以大家可以帮忙看一下这支拍出来的有没有比较清晰啦。反正这个前置镜头的画质好像都是有更新的啊。然后具体这是怎么样一个设备呢？之后有视频大家可以看得到。然后再来就是说呢，我在西瓜上面，因为我最近说到热点话题，我现在在西瓜上面的粉丝已经突破10000了。非常谢谢大家对我的支持啊！那就这期视频就录制到这边，希望网友们有不小心看到最后的人呢，可以帮我说说看这个画质拍起来怎么样子，跟以前的视频比起来，是不是有没有比较清楚一点啊？我希望是比较清楚一点，好吧？感谢大家收看，希望大家平安顺心，希望大家好好吃饭。我是郝威，感谢你收看，期待你的留言，明天见，拜拜。